大头儿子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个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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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彩虹桥。陪我玩，陪我玩吗？哦，今天可不行，爸爸正在给我们的城市再设计一座新大桥呢，你自己去找朋友玩吧。啊，我上哪儿去找朋友玩啊？围裙妈妈，还是你来陪我玩一会儿吧。哦，今天可不行，我得赶着替你把这件毛衣织完，天一冷了就要穿了，你自己去找朋友玩吧。你也跟小头爸爸讲一样的话。你不会讲话，只会叫，根本算不上朋友，真没劲。哎呀，太没劲了。你们也不会讲话，根本算不上朋友。一起踢的，要它有什么用？你又不会跟我一起跳绳，要它有什么用？你只会学我的样子，根本也算不上朋友。去找我朋友玩去了。